面对诱惑，不是每个人都有足够的定力。近日，泰国一对夫妇买彩票中了600万泰铢，约合人民币139万元的头奖。本来两个人约定要平分奖金，可是呢，丈夫第二天突然反悔，带着彩票失踪了。妻子愤怒报案，并请求警方阻止对方兑奖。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奖临头各自飞呀。